为什么要有广场舞？广场舞是解决老年人的三种需要。第一种需要呢，锻炼身体，这不用说了，你活动起来总比坐那强，迈开腿管住嘴嘛，慢性病都得这么治，锻炼身体。第二个呢是娱乐，你在屋里待着，你说这孩子你岁数大了，孩子该上学上学，该出国出国，该成家成家，哎，你在屋待着没意思，说我娱乐看电视，看多少年电视了，你说打麻将，有的抽烟乌烟瘴气的坐那儿也不活动，腿脚什么时间长了静脉回流都不好，也不合适。所以说这个广场舞除了锻炼身体呢，还有一个出去补充娱乐方式，更重要一点呢，给老年人增进情感沟通的一种方式。因为老人一个是适合于他锻炼这个舞蹈，再一个就是大家是那腿啊又修过和骨，那时候一起耍耍得很开心很愉快，有人陪伴儿，晓得对那些骨，特别是对那些孤寡老人，他就没这个寂寞感的。就是你在家里头，邻居跟邻居现在住的楼里头，那见面都不说话的，哎，这回一跳广场舞认识了。张家长李家短呢，张大嫂啊李大哥呀，你儿子哪上班啊，你姑娘找没找婆家呢，哎，有聊的了。所以它很重要，是缓解老年人这种寂寞状况，它有一个情感沟通方式。所以无论是锻炼身体你要适合自己的身体状况吧，选择娱乐那更是个性化的东西，情感交流不用问了，这甚至是很私密的东西。就说广场舞的三个最大动力来源都具备个性化的要素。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要是真的对广场舞想促进它成为全民健身老少咸宜最好的运动，那应该首要解决前面我说的广场舞的两个问题，一个是场地，一个是噪音问题。场地问题这应该是体育部门义不容辞的，为啥呢？咱们国家体育总局发布一个数字，就现在中国人均的体育锻炼面积是多少，少得可怜，1.46平方米，目标到2025年呢人均达到2平方米，但你看2025年10年以后，就说明这目标挺难达到。倡导了多少回来，说中小学的操场要开放啊，全民健身，但是到地方很难落实。想开辟出一块场地来，那房地产商都一个劲儿跟你抢。所以无论是孩子还是中老年人，现在在城市里锻炼的场地是越来越小，越来越少。所以我说体育总局是什么呢？跟各个地方体育局啊，跟各个政府管理部门商量怎么样扩大老百姓全民健身的面积，能尽可多的产生更多的可以锻炼的地方，这个是最主要的。再一个，怎么解决广场舞的噪音问题？有人说那没法解决，他这放没这音乐他跳不了，完别人一听就噪音，不是不能解决。前段时间我听说上海有个高校啊，研究出来叫什么定向扬声器，就说呢，你比方说你在录音机外头放上这个机器，那么它只是在这个范围之内传播声音，超出它控制范围你就听不着，或者说声音比较小，把它作为广场舞的一种设备，当作一种神器来推广出去。你看看，这不就是产生的噪音不会扰民了吗？就定向的扬声。广场舞的强大声场确实让人难以抗拒，但是音乐的噪音却苦了周边生活的居民。那些跳舞是早上家里跳，晚上也跳，早上多早，有些人上班星期六星期天休息下子，想睡个懒觉没法，吵得起。晚上也闹，早晨也闹，因为我们家头有个85岁的老年人噻，我老妈妈噻，心脏也不太好，她都是要求我们些儿女啊，把房子卖了呀，搬到一个清静的地方去啊。现在广场舞耳机解决了这一难题。大妈们开始跳起无声广场舞。我们试用一下，音响的效果比大音响效果还好，挂在腰间也不受影响，跳舞动作也不受影响，就是不扰民啊，给人周围这些居民不造成影响。据了解，广场舞耳机是由一台带无线发射装置的播放器和无线耳机组成，戴上耳机跳舞，既不用担心扰民，又可以控制音量大小。与广场舞耳机相比，有源定向扬声器更为引人关注。专家称，这种扬声器能够把声波控制在特定区域内，在这个区域内的声波很强，而出了这个区域，声波就会很弱，甚至没有。如果广场舞者使用这种扬声器播放音乐，困扰人们的广场舞噪音扰民问题，或许能有两全其美的解决方法。
所以我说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转变政府的思路特别关键，由原来的管理型政府向组织型政府、服务型政府转化。那么李克强总理在今年两会说到的有权不可任性，就有可能在很多领域之内存在。因为这一个社会要想实现和谐、经济进步，小到每个公民的切身利益，它都跟政府的态度有直接关系。在这一点上，希望我们的政府能够做得更好。